不为自己求安乐，但愿众生得离苦。心静如水，方能明心见性。在纪律严格的寺庙中，提倡的是修身养性，杜绝七情六欲，不涉诸男女之间的凡尘旧事。如果一旦陷入情网，就无法用心去研究佛法，普度世人。只要出家后，无论是和尚还是尼姑，都是要清心寡欲的，尤其是男女生理间的事，是必须要杜绝的。那么这些出家人是怎么克制自己的欲望的呢？寺院生活看似平静，实则充满挑战。出家人舍弃世俗，却难逃人性本能。每日诵经礼佛，枯燥乏味；清贫生活，与世隔绝。修行之路孤独漫长，内心煎熬，鲜为人知。欲望如影随形，食欲、睡欲、性欲，无一不在考验修行者。戒律森严，压力巨大，春花烂漫，勾起思念。世俗繁华，近在咫尺，内心挣扎，无人诉说。《西游记》中的唐僧家喻户晓，一心向佛，却也有七情六欲。他和女儿国国王可以说是一见钟情，只是一个刻意隐藏，一个表现得比较明显罢了。而女儿国国师前来提亲，唐僧并没有明说拒绝，只是低头沉默不语。这表示什么呢？下意识地回避否认，但又无法违背内心。这说明唐僧是动了心的，并且当唐僧决意离开师徒四人启程的时候，女儿国国王前来挽留。国王恋恋不舍，叫玉帝哥哥。按佛家人的礼仪来说，唐僧此时应该告别并且表达谢意，可是这次他没有。对于这样一个遵守佛门规定的出家人来说，为何在这个时候违背出家人的礼仪呢？没错，他显然是对女儿国国王动了心，所以他连头都不敢回，而是加快赶马走了。可能是怕自己难以控制情绪。唐僧作为一个修道多年的高僧，尚且如此，那么作为一个普通的僧人来言，彻底抛弃七情六欲又是何其艰难。因此不管是和尚还是尼姑，都不可能真正做到摒弃七情六欲。寺院生活不似想象般简单，晨钟暮鼓，每日如是，看似平静，实则暗流涌动。人性欲望并未消失，只是被压抑藏于心底。有的僧人耐不住寂寞，偷偷翻墙，夜游花街；有的尼姑难抵相思，暗结情缘，违背戒律。李世民其中一个女儿高阳公主，就与一位名叫卞姬、年轻俊朗的和尚暗生情愫，私相授受。史上第一位女皇帝武则天，她和一个男人互生情愫，也是赫赫有名的白马寺中主持。有些迥然不同异于世俗的事情，只有在唐朝才出现得如此频繁。由此可见唐朝民风的彪悍。
在唐朝时期历史记载中，我们不难发现，还有一些让人意想不到的事情发生。比如武媚娘曾经是李世民的妃子，后来李世民驾崩后，媚娘就随着其他妃嫔一同进入了尼姑庵，看守皇陵。但是当朝的皇帝唐高宗就在尼姑庵中换了武媚娘的身份，让武媚娘成为了自己的王宫中名正言顺的妃子。这里面的红尘俗世、桩桩件件，无不是因情而起，也反映出当时唐朝思想文化的开放，不拘束于世俗情理的禁锢之中。和尚也可以还俗，尼姑也可以再嫁。像前面说的情况，毕竟还是少之又少。那普天之下，寺庙之中的和尚，又怎样解决他们的某种需求呢？其实在唐朝时期，最不为人知且安全的办法，就是和尼姑双修。因为既在一个寺庙之中，有同为修行之人，更加不会牵连到佛家之外的人，引起不必要的麻烦与非议。同时也是为了维护寺庙在普罗大众心中的形象，所以在古代寺庙周围必定会有尼姑庵。在唐朝江南一带的杭州就发生过这样一个事。在杭州郊外有一座叫明音寺的尼姑庵，其中的尼姑就与和尚在一起。之后事态发展愈演愈烈，甚至在尼姑庵中就设立了客房，专门提供给尼姑与和尚休息，防止被外人发现和以备不时之需。之后这间客房就被叫做尼站，在历史文献《魁心杂识》中更是对此方面进行了种种的记载。和尚与尼姑之间各取所需，并不存在情爱之说，所以一直以来才被世人所接受。但是在我们现代人的角度来看，毕竟情规戒律是我们一贯的认知，突然知晓原因，不得不感慨万分。宋朝的时候，有一位禅师大彻大悟，通晓佛法，在一座寺庙里担任主持，很多人慕名而来，拜在禅师门下学习佛法。虽说佛法博大精深，佛祖有教无类，只有一心向佛都可以皈依佛家，但禅师门下弟子鱼龙混杂，难免会混进一些性格品行不好的人。其中就有这么一个奇葩的花和尚明心，出家前是一个游手好闲的纨绔子弟，因为种种原因被逼出家当了和尚。所谓近朱者赤，近墨者黑。湛圆和尚出家前和一批游手好闲的人在一起，染上了一身恶习，即便当了和尚，也是红尘未了，常常半夜翻墙出走，和那些游手好闲的人继续玩耍，出入烟花风尘之地。寺里其他僧人对他很不满，要求方丈严惩明心，甚至把他逐出寺门。方丈却始终不发一言。一天深夜，明心又要出去，刚翻上墙头，突然发现方丈就在墙下，吓得他不知所措。方丈却轻声说：夜深了，小心着凉。
我扶你下来吧。”明心惭愧万分，跪地痛哭，请求原谅。方丈扶他起来，说：“人非圣贤，孰能无过？重要的是能知错就改。”从那以后，明心洗心革面，专心修行，最终成为高僧。佛家认为，心中若尚有悔过之意，即使是万恶不赦的人，同样可以放下屠刀，立地成佛。佛法慈悲，能拯救泱泱众生，即便在调皮捣蛋的纨绔子弟，也能宽和相待，允许犯错，给予改过自新的机会，不抛弃，不放弃。还有一种被称为还俗，还俗之后就可以结婚了。还俗这件事情在佛教是完全允许的，还俗意味着不再是佛门中人，不再遵守佛陀的教导，可以自由地过世俗的生活。尽管有心解脱，但也无能为力，因为真正的修行其实还是需要放弃很多世俗的事物的。没有放弃，从某种程度上说就是尘缘未了，那当然就做不到彻底的修行了。有位禅师曾说：“平常心是道。”生活中的点点滴滴都是修行的机会，不必苦苦追求出世，也无需刻意入世，在日常生活中修心，才是真正的智慧。工作中保持正念，家庭里践行慈悲，与人相处时宽容，面对挫折时坦然，这些都是修行的体现。有缘人，感谢收看本视频，希望对你有所启发。若觉得有帮助，请点赞支持，也欢迎在评论区分享你的想法。别忘了订阅，更多精彩等你。我们下期再会，愿你修行之路畅通无阻。